你有没有爱过一个人？你有没有恨过一个人？是他让我想起来所有该忘的、不该忘的。这次我想把一切都忘干净。我想要的，从始至终不过一个你吧。不管你是凡人素素，还是上神白起，这诛仙台都是你的结束。风灯，我愿三生三世